塔。今天呢，我来做一件有可能会被告的事情。之前的影片我都在讲直播怎么样的，所以我今天决定，今天来开箱全台湾最刁的女人。丢丢妹为什么要选她呢？因为据我观察，她应该是目前直播生意最好的，要开就开最大的，要告一次被告，多心没问题吧？你要顶得住吧？反正这件事情我都摆在平的，这个算什么？对不对？直接开箱，丢丢妹，希望你可以看我影片啊。当初有这个企划的时候，其实我跟我老婆买她的东西买的真的是非常的痛苦，因为一打开她就在甩奶跳舞唱歌，然后我一直等，好不容易等到她要卖东西了。干娘的，他给我卖吸尘器、卖奶罩，完全不知道怎么买。所以有一天呢，我发了限动，请网友看谁愿意可以帮我买丢丢妹的箱。终于今天没有等到了，到货了，我叫他帮我买5000块，随便他挑，他喜欢就好了。再买一大箱，干他妈，你怎么这几公斤啊？我身上有20-30公斤油。我是有跟网友讲说，希望里面有牛排、有虾，因为大家都在意这个东西嘛，最好有干贝。如果他妈敢卖假干贝啊，喷爆他！算了，不要废话，我直接打开。这个应该是鲑鱼，那看起来是真的像我们讲就是智利，对，进口不是那种淡水什么吃那什么，它应该是哦后切无刺鲑鱼菲力啊，这应该是就是敢取菲力代表可以生吃嘛，我在猜的，用名字来猜它的东西。那我们来看它的标签，那其实台湾法规啊，你只要买东西啊，基本上都要有标签跟产地，那其实他们都有啦，那代表这应该是没问题的。等解冻完，我们再实测看看好不好吃。它是630，包含三个这个加三个这个，可是这个就看起来很像，就是我当初讲的蓝色啦，不知道有什么觉得。我觉得还要比那个再更橘一点哦，蓝色咸鱼哦。不能碰那么尴尬的意思，太辣了。对，我觉得以后在我没收证之前，也不能去乱攻击店家。而且他厂商都有交代，从哪里进的，然后真的，我们不要乱攻击别人。它这个6片是680啦，片平均100块，算超便宜的。正常如果是生鱼片吃1块的话，1块就600多块，旁边日本料理店。不会啊，真鲜的吗？真鲜不一样。不过这边我要帮真鲜讲一下话了，大家都问我说真鲜的鲑鱼能不能吃？真鲜是全台湾进口鲑鱼最大的一个厂商，不用担心它的鲑鱼生鱼片，那其他的不予置评。好，再来我们看别的，看看 Marlon 我们开第一个就这么辣，这个。美国安格斯100牛排，它有贴标签的。我们1公斤大概进价在640，这一包了，因为它毕竟够丢嘛，它量应该很大，它应该有更强的成分。那这看起来是没问题的，它的肉色花纹，相信我等一下在煎的时候应该也不会太难吃。再来看伊比利里脊小排，大家只要听到里脊，通常就是比较瘦的位置，那它就是比较瘦的那种，495，大概800克。不过最重要的当年，它的清淡很好，它都标明了重量跟价钱。这个大概这一条也赚200-300块吧，猜着了，猜着了，该攻击我只猜而已。哦，这个伊比利猪肋条，它一个带骨，这应该是没带骨，一包，我的成本都它一倍，这个我觉得它没钱，我认真的，我想猜猜，老师你要进我货。下是什么？澳洲后切草饲，后切草饲，后切菲力，后切又后切。好 ，OK， 随便拿。这大概1公斤啦，那1公斤哦，看它的每牛1公斤要1300，那1公斤400，输了。不过它的等级可能会比较低啦，那当然价钱，它又是草饲的，正常来讲不一定有，那没有绝对。股市会比草饲贵，一个是吃饲料，一个是吃草。然后它是澳洲啊，我们是美国，所以产地不一样。因为澳洲牛通常会再便宜一些啦。再来啊，我看到了，看到大炮了，对不对？你他妈的还不是大炮？野生巨无霸透抽炮管。哎，它3499，这便宜还贵哦，这完全没概念，可是看起来很划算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它就没有标签了，可能是因为它是野生的。对，那好走了，有走了。先收钱，先收钱。哎，这样590真的很划算。对，外面这样切一切都多少钱，对不对？再来，应该是龙虾吧？我有那个也很像泡馆。米秀龙虾冷冻版，然后偏小只啊，我猜的啦。他卖我一只340块，便宜啊。再来丢丢妹最招牌的虾子，状元虾，这包装不对，取成状元虾，产品设计有问题嘛？高级一点，这贵一倍我都买，对不对？大家看一下里面长的样子。我有时候偷看他直播啊，这真的是算他的明星商品，因为他虽然说是白虾，就是泰国进口，他到底是泰国虾还是白虾？啊，虾子他应该是没问题啊。那五盒卖我多少钱？哦，干，649，1234567899，九只啊，9到12只啊，便宜啊。活虾比较贵，对不对？啊，没有这个哦，要纠正一下大家的观念，不是每个东西活的都是好的，越大的虾要去吃活的，越小的虾越吃冷冻，因为他们身体这么小啊，你要让它吃好，基本上就是打药，就变僵尸，你知道吗？你有看到末日驿站吗？就是那个虾子。还有里面东西我要留最后，最有生意的两。干贝啊！你也知道我是靠什么红的哈，敢在我这边卖干贝，我是他妈干贝王对不对？他是说生食级啊，可是目前我没有看到有贴生食级。那我跟大家讲啊，其实台湾的汉堡中的情况很严重。有啦，他这个就是生食级的，应该可以的。我等一下直接实测，因为干贝跟鲍鱼一样，它也是属于
越大越贵。看它更被一盒不用签哎，虽然它比较小，可是它很多颗哎，这木生应该三四百颗跑不掉。其实你看这种就一定不可能是调制干杯，它都是不规则，而且有设置。然后再一个上面是给我写说墨西哥一粒包，是日文的标签。只要扯到日本都变高清，冰鲜也是。大家还记得我之前在介绍干杯的时候说冷冻调制三杯肉，那你看看上面写什么？墨西哥你好了，不要被搞。调味多肉，五包卖1888，五包1888你想要怎样？网友讲说他在直播的时候确实有讲说他是鲍鱼风味的螺肉，看鲍鱼风味是什么？但我怎么想都讲不完。至少他要讲没有骗人啊，而且5颗1888，一颗才不到10块，你要买真的包，我去抢人家的块。总之这些东西价值加起来，个人目测比如超过5000块，那大概他整箱大概赚个300-400，应该是有。可是5000块赚300-400，不信你觉得很过分吗？蛮少的。对啊，可是他才卖10万箱，又好多，对不对？好像很可以。啊，在楼下，对啊。各位是全台湾最丢的女人，我们要等解冻完才会料理。那料理的部分就明天料理。好，过了一天，丢丢妹的满汉大餐全部解冻完。第一来介绍鲑鱼双人组，带骨猪肉排，澳洲菲力一盘，安格斯牛小排，这是他们主力。这应该是猪肉条，再这龙虾，然后真的真实级干贝，这应该是真的干贝了。啊，这是它的主打虾，这其实是一般的白虾。品相写鲍鱼，里面是种螺肉。那今天因为它是又有煮又有煎又有烤，所以我把电火锅啊，它可以蒸啊、煮啊、煎啊这样子，然后又有烤这样子，应该可以应付我全部的料理。那我们开始吧。那我先试，那以鲑鱼来讲，他们6片630，等于1片100啊。那我先试看看它的水准。其实我一开始试的时候，我以为是外面买那种很烂，因为我有看过比它更便宜啊，可能1片2-3、3-40、4-50那种。我以为是吃起来那种感觉是完全没有任何油脂，然后干巴巴那种。可是它的吃起来油脂非常丰富，而且新鲜度也非常的够。它看起来也不像是吃了很多饲料那种鲑鱼，至少鲑鱼你们可以放心的买。好，再来是虾子，虾子是他们的主打，那我就直接看它的新鲜度。哦，哇，虾头甜，虾头甜。基本上虾子我敢这样直接吸的东西就没问题，不新鲜虾子啊，头一吸就吃得出来。虽然说它比起我们在店里的虎虾来的稍粉一点点啊，可是你要想虎虾一只都60-70块，这一只才20，性价比来讲的话，那当然是白虾完胜。再来是它的三安格斯100牛排，那一包是320，它分了4片啊，虽然说有厚有薄，可是4块的重量我们测过是一模一样，等于是1片100多块。哦，算贵哦。那我只想看一下跟我店里的品质是不是一模一样。一模一样，烤肉，这是我店里的水准，店里的价钱，这个价钱就是应该要这种水准，那它有达到的水准，也达到这个价钱，所以没有什么问题。好，我们的鲑鱼菲力好了，非常漂亮，唯一的败笔是凝聚，所以我们要怎么吃？真的没想到新加坡这么好用，它的口感会比刚刚我吃的那个切鱼切片还要再更有嫩度、更扎实，没有像那个，因为它那另外一个吃起来比较散，这个吃起来就是结实，就是有点在吃鲑鱼肚生鱼片，然后把它煮熟那种感觉。真实体干杯，对不对 ？Are you sure？ 我就是在我拉肚子。不会，没问题啊，真实。好，再来是试吃它的菲力跟小干贝啊。那菲力其实我在每一集都讲说，它算是整只牛里面最贵的位置，因为数量最稀少。可是它竟然1公斤只用1000块，安格斯的牛1公斤至少都要1300-1400。它虽然是草饲牛，那这种价钱其实我觉得算蛮不可思议的。当时我很想说很好吃，我讲不出来，因为它真的太便宜。我觉得要去讲餐厅的话，很像洋葱。你有吃过洋葱吗？洋葱的菲力大概就是这种感觉，然后它超便宜，1片1块，才100多块，可以吃到这种水准。嗯，甜的，我真的觉得都变成菲力可以买。那、啊、再来吃干贝，干贝其实没什么好讲，就是我觉得大颗还是比较好吃，小颗火候不好掌握，它一下就会容易纤维化。好，再来我要吃盐酥鸡跟白点的猪肉排，这个就是刚刚的肉条，因为它解冻的时候就变成一块一块的，那我们刚刚用气炸锅直接炸，就直接试吃了。对，超配啤酒，超级配啤酒，不但没有炸过头，炸刚刚好，这不夸张，这个不夸张。如果我今天说谎啊，绝子绝孙哦，好吃，好吃，最后还吃看看，
哇，这里面很多极品的，夸张。你等下吃。好，现在我就要开它的什么吧，那种鲍鱼风味的螺肉，可是干上面明就是一副鲍鱼的样子，调味过的螺肉长得像鲍鱼。不要下沉酱，什么东西？看起来一点都不美味。好，再来处理这只龙虾。大海的味道。哇，它肉很满呢，你看。我觉得可惜啊，人都会蛮重，新鲜度也我觉得没有到位，可是还是要回头来，这才300多块，多少钱买到什么品质啊？我还是必须这样跟大家讲啊。最后一道了，干，真的妈的爆辛苦了。好了，最后一个它的钢蛋啊，其实钢蛋大钢炮是不是？其实这种东西就试它的就是脆度跟新鲜度了。哦，比方的龙虾好很多。这个 OK 啊，其实5000块不当，今天吃到这么多东西，超划算的。或者你自己分析，你看我买那些可以吃几餐，你可以吃一个礼拜了。而且一个礼拜可以不吃饭，只吃这些。对啊，你看5000块，一餐才花多少钱？可以吃到山珍海味，山珍海龙虾、牛排、虾子什么屁的，还有鲍鱼啊。对，我先马上来吃吃鲍鱼，它滴水。你又想被骂了是不是？大家是说不舒服，不要这样，其实要物化女性。那你现在这样舒服吗？不不不，咬坏我脸。不要指派这里。哎、欸，不是难吃的，而且这味道好熟悉哦、喔。很多那种自助餐啊、冰块上面的、啊、那种罐头啊，就是这味道。假大店长，不要录废话，就是调和，不知道什么什么鬼螺肉，妈用什么东西什么合成的，不知道什么什么鬼鲍鱼啊。大家就是这样子，今天影片到这边。你们收尾了，就这样子结束了。我觉得我快被干了，就这样子啊。今天影片到这边了，以后不要叫我开箱哦，妈都冒着生命危险在拍那些有的没的。好啦，总结就是，我个人是觉得超划算的，因为以我店里两品相一样的话，是不可能有这价钱。那当然，以丢丢妹今时今生的背景跟体重，体重啊，不对，今时今生的身量来这么多，厂商来 support 他，你会被打。丢丢妹，我相信你也有好的东西，那当然也有价钱的问题。我们台湾就一直存在 CP 值这样的问题，到底 CP 值会害死人，还是让大家买到真的好的东西？那大家去扪心自问。大家就这样子啊，今天就丢丢妹抱歉了，爱你啊，大姐拜。那干贝未来会越来越小，是因为气球全球暖化了。气球全球暖化，他说是用螺肉的鲍鱼风味，可是我总觉得螺肉口味的鲍鱼会好很多。